手游酷玩。师弟，你在这里发什么呆啊？师兄，我的记性太差，练武总是记不清步伐，好苦恼啊。这个问题好办啊，听说师父最近练出了一种过目不忘的丹药。真的？太好了，我这就去师父那里求丹药去。师父，求您赐给我一颗过目不忘的丹吧。这是我刚研究的丹药，它只能在短时间内过目不忘。太棒了，终于有希望练成一门武功了，我这就赶往藏经阁。哎，等，藏经阁刚刚关门，你来晚了，明天早点吧。不，我已经把丹药吃了。半夜，藏经阁刚刚关门，你来晚了。过目不忘，喜欢记得订阅哦。